能否请姑娘赏个脸，同我共饮一杯？好啊，那就劳烦公子随我去趟鬼门关吧。哥，有个人天天来看戏，我一上台，他便指着眼睛瞧我。是不是袁熙欢？你个无赖，到底想干什么？做我明媒正娶的四奶奶。 身家是个什么样的人家？这四奶人的位置，不是谁做对好果子吃的。我来迎娶你了。大户人家的礼仪，敬要端，坐要稳。大嫂子，你来闻闻香不香？显赫之家，出不得半点差错。看够了吗？你走开！ 我就不信天下之大，除了林少春就没有配得上我玉儿的。给太太请安，也请太太收下我的心意。像这样实心的媳妇娶进门，另错不了。那少春，我想让大爷喜欢你。大嫂子要懂得自矜，才能叫大哥哥牵肠挂肚。玉红，别以为自己有几间花花肠子就能稳坐高位，跟我斗。 那我就让你长长见识，瞧着你的面，我也会同你家里人好好处的。若真有实在处不来的，我也会把他收拾得服服帖帖，将他再也不敢这样了。看来姑娘，少春早忘了自己身上的重担。 一气之间家破人亡，这愿我一定要是。少春，不论你有什么心愿，我都会帮你完成的。要除掉孙家，必先除掉孙贵妃。只要是你想踩过他，我就算是拼了命也要全力助你。我会用自己的方式去查明。 也会向你证明，什么才是真正的正义。林少春呀，你真的是半点活路都不给人留啊！我们是一家人，若连自家人都瞒着，还有谁能替姐姐分忧呢？ 看来这一关就过不了，我便真要折在这儿了。慢着，既是一家人，就应当风雨同舟，同进同退。